手机了，红的手机没拿下。他拿4000块钱嘛，他拿4000块钱，给的，给的多噻，好些人有点高，有点高。一个我们像我去电球馆的那饺子肯定的饺。没得有的上头的，沿重庆培工，那好神哇！拍个视频。你看是批不完的话才不那个，拉稀的一会儿都可以做。这玩意儿那个拿在通常的可是我皮包面我真的，我从来不包起来放冰箱，我是把馅儿给冻到。在屋里去都是啷个噻？对。你要1块钱的啦，你馅儿个弄不完要1块钱的，买1块钱的皮皮。对头，就成功。我买的有菜，你那里有8+1没有？没得8+1。我这里除了没得8+1，啥都有。我那边还有些饺子，那个饺子是。等一会儿包完了，打2个鸡蛋把那些包来起来。12包饺子。先把那些包来煮在里面，然后我们把那些包完了，你看这个差不多了噻。有的人都可以包馄饨，包那种馄饨啊，包馄饨，不包面，包馄饨来它就是。我这儿节日还搞得麻的不，然后买不起。你不拿包了噻？皮子留着包这个噻？哪还有哎？哦，还有皮子哦，我买4斤皮子。我想到饺子1斤皮子1斤肉，皮子几块钱一斤的？3块钱嘛。我要不到3块。还加鸡蛋的3块，没加鸡蛋的2块的。凉面的都是2块。不需要加鸡蛋的，拿来锅子做馅儿的，这儿把你加个鸡蛋，煮了还好吃些。我皮子给加鸡蛋的，皮子要加鸡蛋，要加鸡蛋子，加菜油。对，它看着干实些，放上。好贴心，我是把馅儿糊喜欢的馅儿糊。12点还没包好，12点还没回来人，馅儿糊打个底儿，马上就可以煮了。有空罐不？我有空罐吗？空罐了。空罐有1个来拿嘛。有1个一拿给我整罐7嘛。有空罐有7拿罐7来也行。有1个空罐了。我那儿是有个大人在那儿的，就是导致买点儿的起来，他在那儿给去买。他身体不好，他有时候走路啊那些的，还有腰子木，他身上经常痛。和那个小聪阿姨差不多。给了你吧，二哥。啥子？二妹买给他出过一张那个大几百的有个几鸭子，还有那92岁的有个爷爷。放哪儿的嘛？jennifer阿姨买的。我给你哥。给他转过去哈。好。你给他说就行了。好的，等一下看好吃了，好的。给它油了之后还加点油的。以前专门做凉面还买芝麻，那一回没买到芝麻。碟子嘛，碟子买了多少钱？
给我是便宜的是吧？给是我是便宜的。就面我都把它芝麻做的高了，高些。我小辣鸡的辣黄看炸有不？没得没得空着，没得。我小辣鸡。等一下饭店会送菜下来啊，哪个送菜下来？饭店你还炒溜菜啊？酸菜鱼2盘，妈一天以后破费哦，那要找何子钱呢？管他嘞，给重阳节嘛，跟老人们加餐嘛。你平时在哪儿赚钱呢？啊，你赚钱哪儿赚钱呢？我这样回来走路赚的钱啊。走路赚了好多钱呢？啊，昨儿走路回来赚了好多钱呢这么多， ？300呀还多一点， ，300多呀。那你不是就用完了呀再给圈圈儿。 ？3000嘛，你赚了3000了，妈真的呀？厉害！你这么厉害走得好累，你知不知道？哪个给你刷那么多呀？人家嘛，朋友，有刷的，有转账的。哟，不赚3000吗？太厉害了，那今年继续。今天重阳节嘛，跟老人们你都加餐了，我不加餐吗？不能来白吃白喝嘛，是不是呢今天？是几个哥哥姐姐一起的，今天是一起的。我给他说到2盆酸菜鱼，吃那个最大的鱼。菲菲她还弄了豆干的，有，他切好了。可以先去煮啊，还没有来，妹，这个煮着就要吃，这个就是要做，它这个就是要不急做起来，不急然后我再去上面菜也没送下来，不急。反正没得肉，咱们一起包。咱们一起包。我那是前面的先包那锅片，的，就是那个都一起包了，包的新片。那个先包起，拿。我去打2个蛋，这儿打蛋了，这儿不打蛋了噻。这个放在这里，我拿来，着过去可能没，穿。来过去可能没，那多蛋太多了，洗了。洗了。这多蛋也得是，他我去上个厕所回来。再打一个软的，它是冻的那个。把那袋子给掏起。袋子给，手，在我拿的才那，带起来拍个视频。好漂亮。炒手重阳节，请爷爷奶奶们吃炒手，一个人都要吃30个呀。那你是大胃王，随缘哥。等一下，要不等一下，哎，我还说去买鱼，中午等一下，如果我们要去霍爷爷家，干脆我们也再买一点去给霍爷爷吃。你把红的放回去。那些肉也多，但是那些要包了起了。好，会弄着那些够不？要不就把那些刀的。我说的我在一起呀。啊，对头。哎，那个拿去。我就再拿个烧鸡来。那些，好像把红子当到了。烧鸡吃的时候，蛋炒起来那么高啊？那9百。哦，蛮好吃。其实菜里面单儿，3层出个东西。菜单儿呢？那多吃点嘛，都是那个的。哎呦，那天还剩了1碗肉，多带一点，你们自己也要吃。我准备去买，我说去买个红烧鱼给他做着吃嘞。那我还要不要买鱼？你买肉，要不你买的那个就留着，你买的那个留着他们自己吃。他叫你以后别买鸡鸭鹅丢头多。那天我买了个12斤的，然后杀了少了4斤，12斤的我杀了少了4斤。鸡鸭鸭是9头4要多些。那里他那个买肉啊，你10大块钱也便宜，他没得丢头。没丢头。他那毛毛要有噻。那毛毛是那5个少了4斤了，真的。鱼和肉算我的，配菜你自己搞定。好的。好的。
发现没？哪个？上来给你捞的，有的有的他们烧金锅，那条他们称的桂圆，怎么样？ 12米嘛，就12米称的桂圆子。哎，称酒精的，那是称血的，从金锅去，从金锅去。我那成花城啤酒，花城就烧散了，后来有用的也是，但是只是个别的，一般的个别的不是每一个，不是每一个人的。怎么可能烧那么多呀？被偷肉呢？没有啊。